哎呦，大家好，这第3期了啊，时间过挺快。刚才说哪儿了？说这个受战乱呀影响越小的地方，越少的地方，它的这个民俗啊、语言呀、风俗保留的会更好一些。那亲身的例子就大致是这样吧。比如说，我自认为啊。为什么说好像我觉得自己的这个北京话相应的这个，我觉得还相应纯一点呢？自认为真是自认为，就是因为我的老家呢，当然一般北京人这么说的少哈，但是你说用哪词儿呢？没有贴切的词儿，就是北京这个近郊的这个近郊农村，老家，六七辈都是这块儿。那么呢，所以说呢，嗯，那大脑袋们也不往这儿站的是吧？所以说呢，受的这个影响就比较少，有些东西保留的呢就比较好。那当然，比我们这样保留的有些地方更好的呢，这个比如说再远郊一点儿，比如房山顺义啊、平谷啊、密云啊，这个延庆啊，好多人家用的这个词儿，其实呢，嗯，比我们或者比很多都准确。比如原来就听到过一个这个叫盔儿，头盔的盔，加一儿化音盔儿啊。这个是什么玩意儿呢？原来听着觉得这其实就是饭盆嘛，觉得好像是这个，有些人认为这词儿都好像挺土，其实这，哎呀，没见识啊！当然当年我也没过见识啊，在这件事上见识就有了，这非常准确的词儿。那过去士兵打仗嘛，人家拿脑袋上那个头盔拿起来就喝水啊，能不能喝点酒单说啊，反正就是吃饭。就做饭，所以这个盔儿啊，人是比这个碗大，比盆小的叫盔儿，它有专门是一个计量单位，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说算是，我不敢说是老字儿，起码这个说法是比较老的，而可能现在这个普通话用的比较少了，咱们都管它叫这个，要不就饭碗啊、饭盆啊。就很少用这个，人家那么大东西，它就叫盔儿，跟大约脑袋一边大的，它就得这么叫，我觉得这个特别好，这就是文化，觉得好像没什么，但是听到这些心里是非常的舒畅，就觉得长了个东西。再有比如说很多东西现在确实也不用哈，就或者用串了，比如咱们那搁在炕上或者说搁在床上，那这不也是从汉朝传下来的吧？那阵儿都是在席地而坐也好怎么着，他是说案有一个东西叫没有盘子，没有左有足这个约案。要不梁红孟光嘛，举案齐眉嘛，人给爷们端茶呀、上菜呀，人家举案齐着眉毛，表示恭敬尊重当然也要互相尊重然后呢，无足约盘，盘子咱这不底下都是平底的嘛，当然过去那盘跟那不一样，而且像现在日本的他们那个弄的那个大托盘，方的也好，圆的也好咱们这儿用的还真少，就是饭盘了，或者说。那个做鱼的时候盛鱼那大炝盘有点圆的菱形又圆儿那种椭圆那种感觉，又带点尖儿，所以说这东西不用了，但是这些东西都还在，包括那个冰箱这个概念也是挺闹的，因为咱们中国过去古代有老冰箱天然冰嘛。这就是北京，比如从什刹海人家那个冬天起来的冰搁冰窖里，夏天人家卖给这个不叫卖给皇家，那就是运了，人家有钱的大户呢，就是卖给他们，人家冰窖里存着镇着，人家这个到时候夏天人吃个这个冰盘人家玩个这个大葡萄是吧？大菠萝什么苹果，人镇上起范儿，
也好吃啊，它不鲁的慌啊，它真是说这个，夏天吃这些东西它下得去啊。那来一个冰碗，那什么感觉啊？过去它没有这些东西，它能有，那它什么享受啊？所以说，那过去它有这个在家里存的时候，那它等冰窖，它炖出来之后，它得有一地儿它搁着啊，存着，所以那个叫冰箱。但是后来呢，这个，咱们这生活提高了之后，自个儿也有这种这个电的冰箱了拿过，但这叫什么呀？就直接管这东西叫冰箱了。其实过去人家那个叫什么呢？那个人家过去是这样开的上下开的，那种呢叫柜。所以其实那个东西呢，就是说这个过去人家叫当然过去人叫冰箱其实呢，咱们现在这种来讲引进过来的应该叫冰柜，就因为过去有这个老词儿了，它直接给挪过来了，拿来主义就直接就用了，因为柜子嘛，它这垂直这么开的叫柜子嘛，翻着开的叫箱子嘛，所以过去咱们那是翻着开的。可是后来已经有这冰箱了，电冰箱了，那当有所谓冰柜的时候，又存储更多冻的东西的时候，那管它叫什么呢？已经有冰箱了，就干脆又管它叫冰柜了又改这么开成冰柜了。所以说现在其实是长得像冰箱的那是冰柜，长得冰柜的是冰箱，它是这么一个概念就全弄串了。当然说这些东西就是一个也不能说笑谈吧，就说着玩了，约定俗成就这么叫也无所谓了。但是确实柜和箱它还是有区别的，开的方式不一样大概这就是瞎聊所以我觉得就是说现在这块呢，所有的这些这个文化呀的传承还真得是说别太被打扰但是这也事与愿违那个整个神州大地反正是一直在现在不是那会儿就是在被打扰着所有的这些说语言，尤其刚才说北京话，我觉得一个杂字其实不光是满蒙我觉得哪儿都有，其实不光是北京，我觉得全国各地的这种所谓的方言所谓的话都是在变化着。甭别的就是说，当然语言的变化肯定跟人的变化迁移有关嘛。比如这个，咱们大约就说3次比较著名的这么一个人口大迁移吧，好像是汉末还是什么，头回是这个汉末南北朝晋是什么魏晋南北朝。那玩意儿它是这个五胡乱华当然说这现在不太让提这词儿就是就直接用后边叫什么这个衣冠南渡什么的，用这些词儿了。那是一次北方比较大量的往南方涌带去了一些这个农耕文明怎么着的过去确实算是楚国在皖南那些什么燕瘴怎么治理这不说就是这个过去那会儿是那样的然后呢后来再下一回应该是唐朝了吧，安史之乱又来一把也是北方刮往南方涌再一回比较大的应该是这个叫也算咱们中国一回南北朝吧，宋徽宗宋高宗吧对，北宋南宋这个徽钦二帝不给掠走了嘛赵构然后这个皖南颠了嘛，就偏安这个一隅临安嘛，现在是杭州吧又有这个大批的这个流民也好或者说这个就又往南方跑。所以呢那这样一来，这个是这种叫语言的变化说哪地儿什么所谓的当年的这个方言纯不纯的全基本上我觉得就是比较乱了。所以现在这些奠定的语言的，我觉得这些方言都是说被这么洗牌之后的这种感觉包括他还别提什么两湖或者说湖广两种说法，填四川这个
所以说现在来讲，也许说川啊，就说四川一带的这些方言，可能也是在变化，那不一样啊。这很有意思啊。这些东西我觉得是该保留。我想做这个频道，开始前一段也谈不上受它不是一个直接的这个所谓的原因也好，根本啊，那是一个小小的导火索，这比较督促了我一下。那我就看到网上一个视频，一个大约也是4张多了吧，看那脸模样应该是，人家一个广东一个老哥啊，逮牢还是怎么着，人家跟那个小孩儿，然后呢跟他们就说这个啊，纠正这孩子说，反正人家当地那话咱不会学呀啊，不是那简单的那种厉害bingo啊，反正不是那种，我这也不标准，人家呢说的非常标准。那小孩回答的就是说，就是音就非常不准，人家就感觉到那德个脸那种表情啊，特别失望。所以我觉得这个，而且说了好几句啊，就给他纠正。怎么纠正呢？他还是回答的，反正是，那大哥是不可名状。所以我觉得这点传统啊，好玩意儿都丢了啊，因为当年好像是。50几年还忘了啊，我可能说错了啊，就是这个不是一投票嘛，说选国语，这个所谓北京话就是险胜，好像1票之差吧，啊，我也是看网上写的，没在场也，反正是说这个，人家说这1票之差，要不然是粤语是人家这个，就被定为普通话，所以这个东西就是咱不往深了说哈，粤语呢。我觉得也非常美，说但是不会说，唱歌能小2句，因为这个港台歌曲传了这么多年，就是熏也熏回来几句，确实是好听，拉长音儿可能比说我觉得是更美，这个真是不一样，包括过去的吟诗，好多这个。要上韵啊，可能像启功老先生启老会，他现在能会的这些来没有几个了，还会真正用这过去这种叫什么官话呀那种什么去吟诗，真是诗要吟吟诵，不是说念朗诵，这太低了。说过去小孩摇头晃脑有道理，掌握那个节奏非常不一样。所以这个简单或过去这些什么湖广中州韵也好，就不是他这个就远上寒山石径斜嘛斜得念霞包括一些这个京戏里的词儿大街那就得念大街这个它就不一样，它只有那样来讲，不是为了合辙，它就好听，它才是白云深处有人家，只是花发折嘛，它才是这个折。你远上寒山石径斜，白云这捏斜折，然后马上对白云深处有人家这个花发，它对不上。所以说这个好多东西吧，我觉得真是这些老玩意儿，要是能捡起来看一看，我是比较好这个，看到偶尔觉得这个如饮美酒，有点那感觉，当然各地都有各地自己的这个方言是吧？然后呢，谁也基本都爱自个儿这家乡，所以我觉得这块儿怎么说呢？这个没有好与坏，都是文化，全是瑰宝，都是好东西，干嘛丢了呢？所以我也想说呢，自个儿也 do something 做点什么，然后万一有那么一句半句出我口入您耳，或者入愿意听的人的耳朵，也许就是做了这么一点点贡献吧，做了一点点好事情吧，然后今儿还讲的还没完呢，得吧，这快，这把又快到点了，那就下把再录个尾吧，得，下期见。